有没有不能一口气做20个俯卧撑的软蛋兄弟？不同袜子穿着对比，中筒袜、小腿袜、过膝袜、蕾丝实地。如果你单身又想要一个听话的女友，试试左下角这个，体验跟不同女友约会的感觉。清纯学妹、娇羞萌丽，还是高冷御姐，你喜欢的类型全都有，超过百款女友任你挑。左下角入口限时开放，抓紧点击左下角试试吧。我身材这么好，不这么穿可惜啊。打卡99家羽毛球馆，今天我们打卡合肥。打卡这么多家球馆，每次都是从头打到尾。可能有些新手呢会觉得他自己打得不是很好，然后呢就不太好意思跟我打球，所以我决定以后到一些球馆打卡，如果有新手朋友的话，我可以来点教学。今天我就要带我一个朋友去球馆教他打球，走，我们去接他一下。我这个朋友呢平时比较忙，喜欢做些瑜伽比较舒缓的运动，他现在呢想学羽毛球，今天呢小雨教练上线，走，带他去练练去。看我朋友来了。Hello， 小雨。哟，你今天装备挺专业啊。好的。OK。冰球挺好看呀、啊。是吧？你看这大溜背，是不是很有轿跑感觉？很适合你这样的运动名。好看吗？今天以为你夸我，今天对你手下留情。今天接着你教练，我跟你讲，好好练。那我现在跑还来得及吗？那你是跑不掉了。那走吧。加速好快呀！因为内感太强了。你近视了，你百公里加速4.4。跟你讲，运动后你就喜欢这种刷就过去的速度，有种打球暴扣对方的爽感。作为新手，教你几个基本的羽毛球动作。好，握拍会吗？不会。拍子竖起来，首先握拍就这么握，重心在右脚上，左脚放松颠着。哎，对，下拍，准，3、4，挥。2、3、4，新手朋友第一节课呢，就是要学高远球的分解动作，把分解动作学好之后，才能去打分解击球，很有天赋啊！第一节课，我觉得你妈击球都能打到，真的，要不要试两个？好，放松，对，好了，走，哎，对了，走，
这就到量了啊，到量了。怎么样，云？今天练怎么样？感觉？哎呀，我看你平时打球也没有那么累，我怎么打一会儿就这么累啊？要不我们去吃饭吧？做好了，我带你去吃好吃的。你不累吗？我感觉你开车好轻松啊。C40呢，它开起来比较灵活，而且你看这方向盘很轻，还有标配的城市安全系统，相当于我这个车子一圈都有眼睛帮我盯着路况，好开还安心。但是呢，我喜欢沃尔沃并不是因为它安全好开还好看，重要的呢还是被它的理念感动。就像我的教练会毫无保留教授我打球技巧，我也会在平台分享一些我的经验。沃尔沃会有专门的事故小组，把收集到的事故数据无偿公开，让开发出来的下一辆车更安全。我觉得沃尔沃真的值得被大家喜欢。因为今天的运动表现，真的庆祝一下吧，干杯。